最主要针对哦，就是开放资料，那个这个开放资料比较单纯一点，因为它是一个 CSV 的档案哈，然后这个 CSV 的档案路径在这边啊，等于是下载的网址啊哈，OK，然后呢，它的编码方式是这个 BigQuery 了哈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假设用 QueryTable 的那一个物件哈，下载的话，记得这个要给950，然后把网址给他，那基本上呢，这个资料呢就会帮我们把它下载下来。好，不过呢，你要，但是它只提供的资料这个范围的话，基本上就是上个月哈，好像到这个月而已吧。好，OK，而且它基本上没办法选择，所以如果你把它打开的话，基本上哈，它提供的就是类似像这样的一个内容。好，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，然后快点两下，好，让它自动调栏宽一下。那上个星期的话，主要是针对什么？因为它是11月1号哈，Ctrl 向下，一直到礼拜一吧，礼拜五了哈，上个礼拜五的资料。那当然呢，我们上个礼拜主要解决几个问题啊。第一个，用 QueryTable 把这资料下载。好，第二个的话就是要解决那个日期的部分，因为日期这个虽然看起来我们看得懂是一个西元年哈，那只是说 Excel 它看到就是一个数字啦。OK，所以如果假设你给 Excel 的话，它看不懂，它没办法帮你把图给绘制出来。所以后来我们想了方法哈，可以把这边的资料哈，就是把它变成标准的日期。那主要的话，当然有几个方法，你可以在这边插入一栏，然后呢，比如说用什么，用那个 date 函数哈，然后取前4个，那 mid 取中间这个月，再用 right 取左边的右边的2个字，那最后串出来的话，当然就是这个标准的日期。可是这个的话呢哈，变成你每一次下载完你要手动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假设不想要手动的话，那当然你可以用 VBA 了哈，OK。那 VBA 部分的话呢，当然第一个哈，我们可以把程式一样了，概念都一样，一样是取前4个字就年哈，在中间月在日，差别只是中间要加斜线啊，因为如果你不加斜线哈，Excel 不认为它是一个日期，即便你看起来你说老师那这个明明就是日期，我看得懂，但问题你看得懂 Excel 看不懂啊。那最后处理是以现在处理啊，OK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当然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假设如果我今天哦，我要在这边加一个就是修正日期的程式的话呢，那这个地方当然我云端上有放，这是下载嘛哈，比如说我把资料下载下来，下载完之后呢，当然我可以再利用那个2个方法了哈，其实第一个方法就用刚刚讲的用函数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 VBA，那 VBA 的话呢，程式在这边啊，其实主要就是在资料跟资料中间呢加上斜线，OK，好，这边有斜线嘛，把它串在中间，有没有？那年跟月串一个斜线，月跟日中间再串一个斜线，好，OK，那其实这个重点就是串斜线，然后最后自动调栏宽，好，因为如果你没有调栏宽的话，它那个栏宽会太窄，因为多2个字，好，会造成都是井字号。OK，所以我把这一段哦，假如把它放到我们这个程式里面，那我 run 一下哈，那你会发现呢，最后得到的结果哈，就会是有斜线的状态。那这个才是 Excel 会认为是一个标准日期的一个格式哦，所以哦特别注意，它才可以帮你绘制出那个折线图。那一样啦，我们再利用什么？利用这2栏 A 跟 B 栏哈，把它选起来。那你再把它插入一个什么折线图？那么这边有一个折线图，有标有含有那个资料标记的折线图。那你按个确定哈，它就帮你画出来。但是如果你刚刚那个日期没改正确的话，它就画不出来啊。所以以后如果你遇到说，奇怪，我明明资料都对呀，为什么我折线图就是画出来？就是不正确哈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大部分应该都是这个日期格式的问题。也就是说呢，哈，Excel 它不知道说哦，原来这个就是一个日期啦，好，那这个可能要特别注意哦，在 Excel 里面哈，日期其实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存在啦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其实是3个资料把它变成一个资料，也就是说它里面其实虽然日期，但是它其实记录了有那个年月日，OK，好，
那其实你看到的虽然是有斜线啊，不过哈、哦，你如果把它按滑鼠右键哦，把它储存的格式打回原形的话，比如说原形是通用格式哦，那你会发现它其实也是一个数字啦。OK， 只是说因为哦，也是有知道说哦，你这边有斜线，那表示这个日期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它会是44,866呢？那跟各位讲哦，前面要跟各位讲。它其实是跟1900年1月1号相差几天的意思 ，OK， 所以哦，如果1900年第一天嘛，那到这个2022年的11月1号的话，它总共相差了这么多天，40,000多天，那也就是说了哈、哦，假设下一个的话，那你可以推想嘛，它就4486+1嘛，所以如果按滑鼠右键，出生的格式有没有？哎，有没有44867？那一直可以推。那只是说呢，我们把它格式化了，所以 Excel 就会知道说，哎，这个是一个日期，自动帮你把它格式，才会看到最后的结果。所以哦，这个日期格式在 Excel 里面的存在方式还蛮特别的，它本身是一个整数。好、哦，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时间怎么办？哦，时间很简单，时间就小数点，小数点，也就是说一个小时就是1/24啦。OK， 所以1/24除完的话，当然哈、哦。那就凌晨12点这整数嘛，啊，如果再加一个小时，就是再加1/24，所以你会发现，哎、欸，奇怪，为什么小数点啊、哦、有时间的意思？所以哦，你们也可以练习一下啦。假设你顺便可以哈、哦、了解一下那个，比如说像日期函数里面哈、哦、有哪一些，像如果我想要知道现在的时间的话，就 now，OK， 然后你把它按确定的话，它就是有年月日。加10分秒了、啊、不过秒它没有格式、哦啊、你可以按滑鼠右键格式化，把它改为通用的话、哦、你会发现哦，它得到的结果就是44907嘛，前面是日期，那后面点56755、哦、那就是时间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你想说，那它的啊，最后当然它把它格式化，你看起来就会是你看得懂的。但是如果你给你看这个。一串数字啊，说现在谁会知道这是哪一天的哪个时间点 ？OK， 不过他帮你格式化之后呢，就 OK 了哦。所以这个也许你们可以稍微再了解一下。那上个星期最后呢，其实是把这个折线图做完之后哈、哦，那我的想法是希望可以把它延伸到，这总共有10个栏位啊，啊每一个栏位都画一个折线图。所以呢，我们上个星期最后好像是。把这个每个折线图、哦、都绘制出来，那录制的时候呢、哦、就是刚刚那个动作录下来，其实就两行程式啦，就是重点是用一个叫什么 add chart to 的一个方法、哦、然后它这边这两个参数呢，实际上就是有这个什么资料标记的折线图、哦、然后呢后来我们其实加了4个参数，前面两个就是它的位置哦，什么哪一个储存格的 left， 哪一个储存格的 top， 然后再加上哪个储存的宽度 ，OK， 关键是 width 就宽度，哪个储存格的高度，哦，那当然你可以以 M1 当基准，那所以最后画出来哈、哦，就会是我们要的。另外底下这个是 source， 顾名思义嘛哈、哦，就是它资料放在哪里 ，source data， 好、哦，啊，刚刚我跟他讲说哦。我的资料在这个 A1 到 B2 25，我看一下 A1 的是不是 A1 到 B25， 砍错向下，哎，不过现在到 B30， 所以程式可能你需要修改一下。上个礼拜好像到25，它好像提供到这边吧，哈，啊，现在多了到30，所以你不能直接复制上个礼拜了。你可能如果假设你用上个礼拜的程式的话，那可能要修改一下，好，所以这个是上个礼拜录下来之后再增加4个参数，好。然后可以把它放到这边来，但是哈、哦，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就是把字放大，工具选项，撰写风格哈、哦，把它改一下 ，OK 好，然后可能在这个地方的这个 B25 哈、哦，要改一下。那改的方法啦，如果当然你现在改30，也许 OK， 可是呢，如果你希望一劳永逸的话，有没有？还记得我跟各位讲过？你可以用追踪的嘛，有没有？追踪的话就是游标放在 A1， Ctrl 向下，那得到30。哎，那这个还记得吧？我一直强调说，这还蛮重要，因为常会用到，因为资料绝对不会是固定的啦。好 ，OK。所以呢，如果假设你要变动的话，
那你其实可以怎么样把这个哈、哦、变成一个变数。那我习惯用 R 啦，那你可以在上面增加，跟他讲说哦，我要追踪 R 这个变数哈、哦，哎，就是游标放在 A1 里面，所以 range A1 OK 好，然后呢？点后面的话 END 啦，这个我建议各位可以稍微记一下哈。前刮弧向下的话 XL down， 然后取得的什么？取得它的列在哪里？哦，有没有？这是230，帮我带过来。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时候 R 里面就放30。那我再把 R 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个30的位置。好啊，因为它是最右边的，旁边没有别的字串，所以你直接 END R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自动追踪的功能，好、啊，这个还蛮重要的。我建议这可以稍微把它记一下，因为这个如果你不会的话，将来常常你要改那个数字哈、哦，倒不是好方法。OK， 好、哦，好，那你说老师不改，如果原来25，那、啊、其实它就画到25，那后面就不会画。OK， 好、哦，好，那所以呢，我把它录制下来之后修改，那就可以得到什么？得到那个我这个执行的话，理论上应该会画到哪里 ？M1。在这里有没有？然后 M1 的位置当基准，然后十个宽。哎，我看这个不要，因为它最好跟他们一样哈。然后总共10个到这边，10栏嘛哈。然后10列的话应该到这边。好，所以理论上这个美元画出来应该是画在这个位置，有没有？所以把它执行一下，你会发现它乖乖的哈，帮你放在你需要放的位置了，有没有 ？OK。但是你哎、欸、奇怪，为什么出错哦？理论上比较有可能的就是说，你这个范围给的不正确，好、哦、OK， 然后哎、欸、为什么不正确哦？其实有时候啦，如果假设出错哦，我的习惯是这样，就是再帮它 run 一下，然后这边设个中断点，或者是说你可以按 F8， 逐行去跑看 F8， 好、哦，或者按中断点也可以啦，不过你按 F8 好了哈、哦，然后你让它执行之后看一下。它的数字是不是30？哎，30没错。然后宽跟高好像正确，但是为什么这边 B？ 我看一下 ，Ctrl 向右，这边的话 Ctrl 向下。哎，范围应该 OK 啊。不过哈、哦，我之前有遇过、哦，第一次跑不正确，第二次跑就正确了。我看一下，它有时候会有这种状况哈、哦。哎，给它正确范围，哎，就正确了，蛮奇怪的。他有时候好像第一次跑不 OK， 第二次跑去正确了。好，那当然呢，后来我们其实就是把什么，把美元再改成这个什么呢，人民币嘛，哈，它、啊、其实道理一样啊，所以其实就是差别就是说，像这底下有人民币嘛，哈，那人民币跟美元最大的差别哈，是把 A 栏跟 B 栏，哎呀 ，A 栏跟 C 栏分开来。所以以此类推啦，当然如果你今天人民币的话是 A 应该这个地方应该也要向下追踪，有没有？那所以一样的方法，我们就是画一个之后，然后画第二个，然后总共10个栏位，那就全部可以画出来。所以最后的话呢，其实是跑一个回圈，那全部折线图呢，就 OK 了，所以全部折线图的话，就把它 run 一下，理论上这样应该 OK 啊。这边我其实已经把它改成向下追踪了。所以你会发，哎，没有，这个好像还没改，所以这个程式可能这边要改30哦，今天的话了哈、哦，所以这边可能还是要再把这个改成那个 R， 不过 R 好像这边有用，哎，可能要再加一个 R 上去，不然的话，你得到的结果应该会是不正确的哦，所以这边可能程式码还要再改一下，那最后其实我希望看到的结果就是全部折线图，加上把旧的图给删掉。好，所以我把它 run 一下了，基本上哈、哦，这个应该先把它删掉好了，删除图，这个好把它删掉 ，OK， 然后再 run 一下，这边改30的嘛 ，OK， 哦，这边改30，没问题，好，那把它 run 一下，那就每一个栏位全部 run 出来了，有没有？美元、人民币、欧元，有没有？日币、英镑 ，OK 哈、哦，等等的，那最后呢，再加上两个按钮在旁边。好，就是上个礼拜我们做到的结果了，所以其实一个一个你会发现哦，好，如果你这样做出来，那以后呢，如果你想要观察，比如说这个外汇的最近的一个资料的话，那以前可能你要必须哈、哦、自己用人工的方式去下载，然后再去修正，然后再一堆很多的动作之后，
才能看到结果。但是如果你写成 VBA 的话，以后呢，它只剩下两个按钮，一个就是什么？一个就是全部折线图，一个就删图，就这两个，好，把它删除掉，然后全部折线图又画出来。所以假设说来源资料变更的话，很简单嘛，你就是删除掉，然后再重新折线图。哦，不过前面的资料可能假设了哈，可能还要另外再一个按钮，也许再重新删掉旧的，再得到新的，那你再按绘图的话，那又会得到不一样的结果出现了。OK， 好，这个是上个礼拜的一个重点的哈。那只是说呢，今天的话可能就是在延伸哈这个练习题啦。因为就有同学说，老师，那这个区间哈目前好像都固定的，除非说那个，应该不知道哪个站，应该期交所哈那边有提供新的，不然呢我没有办法知道说在之前的旧资料，比如说我想要知道十月份的。或者是九月份的、八月份的，那我没办法知道啊，怎么办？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上礼拜跟各位提到，其实呢，这个开放资料底下，你们可以看那个资料第五页的地方，它实际上对应到有个延伸的一个网页，那这个网页其实是有提供让你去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它这个网页还蛮妙的，跟开放资料，预设的是一样，那开放资料不能变动。可是这边能不能变啊？比如说我想要改成十月份好了，你就十月一号到十一月好了啊，十一月的三十好了 ，OK， 好，你给区间哦。那你如果按送出哈，其实它是会 work 的哦。你看一下有没有十月一号？那因为一号可能是礼拜六吧哈，礼拜六礼拜天，然后三号应该才礼拜一，所以三号有资料。然后一直到三十号，好，你可以往下看，到三十号没错，所以这个区间的汇率呢，你是可以查得到，那如果你想说，老师，我想观察的哈，就是我想给他一个时间，他自动帮我把资料抓到 Excel， 然后呢，我马上可以观察，我就知道说，哪个时间区间变动，那变动的情况是如何，这样会比较方便我去观察这个汇率的变动。并且我想要做个决策，我到底要买还是要卖的时候呢？我比较方便我可以做一些判断，不然的话只有最新的，我怎么知道这个在之前的状况 ？OK， 所以今天的话了可能就是会比较复杂一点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为什么可以变动？你想说我按下送出哈，它为什么可以根据我送出的这个资料哈，帮我去变动哦？那实际上你会发现之前我讲过大乐透上面是可以什么 index page 等于一嘛，它会有那个相关的参数会帮你丢到这个 URL 上面，但是现在你会发现上面却没有任何的参数哦。可是为什么它会知道说我要的区间是哪个 range？ 我没有传给它，它怎么会收到呢？原来它是偷偷的送，它不会告诉你。所以呢，如果上面看得到的方式叫 get， 就是我直接给他看了，有点像给邮差直接在那个信件外面写一些东西，邮差看到了，邮差可以。但是如果说我今天把它放在信封里面，那可是问题，我怎么知道它到底里面怎么样，就是把那个讯息藏起来？所以这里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小技巧，我待会再跟各位说明一下哈，这个叫 post 了哈。那请各位试着把上个礼拜的一些重点回顾一下 ，OK 好，来画面呢，我先 OK 好试一下哈，那待会再来看哈，如何针对那个会变动的资料，好，我们可以设个区间，然后最好是什么？我下一个条件我要哪一天到哪一天的资料，那你帮我把哪一天到哪一天的资料呢准备好，然后呢丢给我，我可以把它显示出来。这个地方呢该怎么做试试看。